日下寒风中坐在天灯下，母亲啊，那便是你每日的野餐。创作歌手吴志宁为诗人父亲吴胜的野餐谱曲。阿嬷在田里辛劳工作之后，然后吃他的一点点点心。我们农家因为中午通常哈，它是以前呐，就在田埂边啊，有找个阴凉的地方就休息一下。异想世界专访吴胜、吴志宁父子俩共同创作《只有青春唱不停》，娓娓道来台湾的农村风景。10月3号、4号下午5点半、晚上10点半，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